很多人认为在高速公路上开车使用电子狗就能够躲避所有电子眼对我们的违章行为的拍摄，但是面对越来越完善的交通拍摄系统，很多违章是电子狗都无法预知的，一不小心我们就会面临的无情的罚款和扣分的处罚。在高速路上最常见的违法行为超速，很多大大小小的事故都是超速导致的。面对超速，交管部门也给出了相应的处罚，超过规定时速10%，不足50%的罚款200元，扣3分；超过规定时速50%以上，不足70%的罚款500，扣6分；超过规定时速70%以上，不足100%的罚款1000，扣6分。可以并处吊销驾驶证，超过规定时速100%的罚款2000，扣12分，直接吊销驾驶证。很多超速违章却是在我们一不留神的情况下发生的。面对着超速罚单，很多人都在叫屈，尤其是在我们过高速隧道的时候。隧道里的限速规定是我们最容易忽略的。高速公路的最高限速是120码，但是高速隧道却和高速的速度限制有着大大的差别。交通管理部门往往为了减少隧道事故，将高速隧道速度限制在很低的时速。很多在高速行驶的驾驶员经常靠导航躲避电子和控制速度，并且很多人在没有看见电子眼时是飞一般的速度，直到电子眼眼皮底下才猛地一脚刹车，过了电子眼又是畅所欲为的开飞车。但是很多人都知道，当我们进入隧道时，往往导航就会播报 GPS 信号丢失或者 GPS 信号弱，这时候我们并不知道隧道里的限速是多少，一直按照高速路上的限速在跑，就这样让我们始料未及的超速违章就产生了。那么我们怎么样才能知道隧道限速是多少呢？对于隧道限速，往往是在进隧道前200米处设有隧道速度提示标志的。如果你是靠着导航中规中矩的驾驶自己的车，那么你为了避免无辜受违章处罚，在过隧道的时候就一定要仔细看清楚限速提示。所以希望大家在高速公路上驾驶时，一定不要一味的依赖导航，多多注意各种交通标识，这样才能让你不再莫名其妙的被扣分罚款，